我加了5分，打扰了。他可太棒了，我加了19分。他换大号了，咋回事啊？他可能觉得这车很稳，但是不存在的。我的兄弟，你听我说，你可能你换了大号，我们就开始了。你可能觉得这车很稳，对的。啥意思啊？暗示我舍命陪君子吗？那我换号好不？你们俩说话的语气让我有时候怕。这逼怂了，我操！爪子啊，我钻死了！太棒了！你是总是掉下来的吗？你为什么这么惨，能掉这么多分？你是在模仿多多老师吗？开始哭了。用爱感化队友。那你能给我口一下吗？我不是 gay。我是 gay。那你能给我口一下吗？我不是 gay。打快点，打快点，我想拉屎。阿公有没得？阿公有没得？刚交，你他妈的。再打一个嘛。刚交。你好像很懂啊，这么真实吗？现在的妹子。右边还是左边？我们走中间。行。No，left，left，come on。Get your lost me, go go go. 一个，六个中国人用英文在沟通，是我的三观出现问题了吗？哎，对面不玩了。开心吗？愉快吗？激动吗？兴奋吗？微微，天使在吗？在吗？你不是 gay 吗？开心吗？激动吗？兴奋吗？愉快吗？